是飘离老家等我辞走，我去无闲城，我就想看一眼上海怎么子样。我就是害怕，我怕我死掉了，死掉了什么都没有。薛三海，我要回根，我要回根。一个人一个名，假立派位，早就立好了。薛四妹，有李良锦的话。丈夫徐国是为心死。你妈妈！The Japanese are approaching from the north. It's beginning. 我想参军，跑不过去了。刀子屈原，愿意死，你们都给你捡起来！八十八师的弟兄们，因为有你们，上海还在。我们中国还有希望。不行了。我有命了，中国了。这些孩子个个都是爹娘生的。欲知吾妻哀见，主子张大承认，仍宜当军任，为父报仇，为过尽忠为义，让我子孙后代再不受此屈辱。